年轻探险家身着红色斗篷，行走在雪覆盖的废墟中，他的目光凝视前方，一座破败的建筑物隐约可见。他爬上废弃建筑，脚下积雪发出嘎吱的声音，广阔的废墟白雪皑皑，远处的机械巨人隐现。探险家站在建筑顶端，全神贯注地看向远处。巨人的躯体高耸入云，整个身体结满冰霜。你敢相信吗？刚才给大家看到的这个探险视频呢，仅仅只需要一句简单的提示词，就生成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生动有趣的动态视频，是不是非常的惊讶？那么要知道呢，我们要制作一个视频的话，传统的这个视频制作的过程啊，非常的复杂。比如说，我们先得用 AI 来编写脚本，如果没有 AI 的话，我们还要靠人工来编写一个脚本。那么还需要接着呢，我们还要来把它生成图片，那我们还需要来配音。最后呢，还要添加一个音乐，整个流程呢非常的繁琐又耗时。虽然说呢有了一些 AI 的技术啊，但还是花费了我们不少的时间，并且呢我们还很难保持人物的一致性。那么刚刚大家看到的这个视频呢，就完美的解决了这些问题，并且只使用了一款神奇的工具，一键操作就轻松搞定这样高质量的视频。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小鱼儿。那么专门呢分享一些 AI 知识，专门呢分享如何利用 AI 呢来赚钱。那么如果说你也喜欢做视频啊，或者正在想要做视频来变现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么接下来呢，我将会正式的给大家介绍这样一款 AI 工具。那这款工具的名字呢叫 Mokey。那这是一款呢能够一键生成短视频的神器。无论你是想用它来制作一个神话故事，或者说呢制作一个这样的探险故事，或者制作这样的一个冒险故事，又或者是这样的一个儿童绘本，那这款工具呢它都可以帮你一键搞定，操作起来还非常非常的简单。哪怕你是零基础，跟着我的步骤都完全没有问题。那这里相关链接呢我都会放在下面的描述栏里。接下来呢，大家呢打开描述栏的一个链接啊，跟着我一起操作。打开这个链接之后呢，首先进来我们需要先登录一下。登录网站之后啊，可以看到进来之后它会自动跳出来，需要我们登录一下。那这里登录方式呢有几种啊，你可以使用手机号码来进行一个登录，也可以用 QQ、微信啊，或者说你的一个社交媒体账号，又或者说可以看到这里呢，你直接用你的美图秀秀扫码登录也没有问题。OK， 这里呢我就选择用我的手机号来登录。那么你会收到一个验证码，这下面我们勾选一下同意，点击一个登录。OK， 这里就登录成功了。我们回到右上角可以看到你的一个头像，那么你的头像旁边呢会有一个积分。那我们新用户进来的话，它会赠送我们325个积分，那可以让我们来生成一些精彩的一个视频。它的界面啊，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简单，左边这里就是一个首页，我的创作，你创作好的作品呢就在这个里面。这下面还有一个新手操作指南，我们就回到这个首页。这里呢可以看到输入故事内容，开始创作短片吧。这里呢你可以选择自己在这里输入啊，比如说你的想象力非常的丰富，你有一些丰富的一些故事文案，那你可以直接输入进来。那么没有的话，也可以选择下面有2个选项啊，第一呢是已有脚本直接进入，第二呢是立即生成。那这里我们选已有脚本直接进入。那么这里呢我们就要输入我们的一个短篇脚本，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用到我们的 ChatGPT 啊，给我们写一些故事脚本。如果说你是做漫画小说的呢，你可以通过一些七猫中文网里面去搜索一些漫画的一个开头啊，直接让它帮我们以这样的开头来创建也是可以。那这是第一种方法。那这里我们直接点击左上角这里点一个返回，我们也可以直接立即生成啊，可以看到它这里目前是免费的。那这个呢就是用 AI 帮我们生成，我们点一下，我们先写上一个短暂的一个脚本。它这上面啊可以看到有一个参考事例啊，这里有跟我们讲，那这我们可以交给 GPT。那么我们想要让我们的视频更吸引人呢，那我们可以制作一些比较火爆的一些短视频。那我们可以问 GPT 啊，这里呢大家一定要有一个 GPT 账号，如果还没有 GPT 账号，描述栏有成品账号，大家可以直接购买，或者说你还没有升级啊，建议大家用 GPT 4O。那这个呢它更利于我们的创作哈。那么我这里直接问他，现在 YouTube 上面比较火爆的受欢迎的短视频是哪一类的视频？
那么这里他给我们回复的是英文，看不懂我们就直接让他帮我翻译成中文。我这里又问他 AI 制作的短视频的哪一类比较火？那上面因为他告诉我有娱乐类，有美食烹饪类，有游戏电竞类啊，这些我个人不是很喜欢。这里我又问他 AI 制作的短视频哪一类比较火？那他告诉我有娱乐类的视频， AI 艺术的一个创意作品，还有这里有个教育教程类视频， AI 模拟的虚拟角色或对话。没吃饭啦。这些视频呢，如果说是你想要的，你可以让他进一步的去问他；如果不是你想要的，那我就再重新给一个提示词。这里呢，我就换了一种提示啊，我说，假如你现在是一名故事创作者，帮我写一个比较火的漫画故事。大家都知道，漫画故事其实在 YouTube 上面一直是非常火的哈。我让他开头要吸引人，字数300字。如果这个不满意，让他重新写一个。那么这里其实我们只需要一个这样的开头就可以了。来到这里点。我们输入故事内容，开始创作。这里我们点一个立即生成，这个呢，我们只是给了它一个开头，点立即生成。那么这可以显示AI 生成之中。OK， 这里它给了我们19个分镜，看一下。那么这个里面鼠标回到这个左上角，这里可以看到分镜1、分镜2、分镜3、分镜4。这个每一个分镜呢，你是可以改的。可以看到我们点中，那这里外面它会出现一个这样的一个框可以看一下这里面每一句这个你都可以改你可以删除，每个镜头你都可以修改。那这个呢就是一个分镜它直接帮我们生成好了。接下来呢，我们要选一个视觉风格选择，看一下这下面有一些风格。那这里呢有一个中国动画、儿童期刊、国风漫画、古典水墨、童趣布偶、颜彩壁画手绘插画、3D 卡通、日式动漫、低模卡通。这里我就选这个日式动漫。既然我们做的是漫画，那我们就选一个动漫鼠标再接着往下拉。那这里呢角色设计根据脚本与视觉风格生成，修改脚本或切换风格需重新生成。那这里呢我们就开始生成。这里有一个开始生成，旁边有一个新增角色。那我这里面呢其实只出现了一个角色，我们先用这个生成一下，看一下AI 生成一个角色。我们可以看到到目前为止它没有扣我们的积分。那这个就是故事里面的一个主角叫林雨。那么呢你可以看到我们想要更改这个角色怎么办呢？那这里呢我们可以鼠标放到这个上面，它出现了一个编辑点一下这个编辑。那这里呢你可以看到角色名林雨，男性阳光青年，他的一个角色的一个配音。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人物。那这下面还有，如果说你不喜欢这个，你可以选一下这个看一下，或者这个。我比较喜欢第二个，就选第二个。那如果说你对这个角色还不买的话，那你可以在这里面输入你的提示词，让它重新帮你生成这里输入好之后点一个这里立即生成。甚至呢你还可以这里导入五官的一个参考图，可以看一下它有一个参考图。你还可以在这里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一个角色库，选择点一下。但是它角色库里面的角色非常少就只有那么1-2个，所以我们如果不满意可以直接用 AI 生成。那我觉得这个已经可以了，我就没有必要再重新生成。这里角色的性别你可以点开男性、女性、其他角色的一个配音，看一下，我们点开。那这里是一个阳光青年男生，我们可以听一下这里有一个播放按钮，我们点一下。很高兴见到你，今天真是再换一个看一下。很高兴见到你，很高兴见到你，今天真是特别的一天。很高兴见到你，今天很高兴见到你，很高兴见到你，今天真是特别的一天。很高兴见到你。青年女生、中年男生、中年女生、老年男生、老年女生、幼童男生、幼童女生。我们这个是青年，就选这个。活力少年，很高兴见到你，今天真是特别的一天。我就选这个我觉得这个就可以这个声音听起来比较干净，点一个确定。接下来我们这里就点一个保存。这里配音选好之后我们在左下角这里可以看到，接下来我们还可以选比例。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选择一个16:9的比例，这个比例就可以。全部已经设置好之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右上角这里生成分镜画面。那可以看到我们生成这个分镜画面呢需要扣除我们38个积分。在我们直接点击生成画面 OK， 可以看到 AI 生成中，预计呢15秒左右呢就可以完成。那么这里呢大家其实可以利用这个 GPT 写好一个脚本，直接来生成一个视频也是可以的因为这里面呢我们可以给它一些提示，它根据我们的提示来生成一些故事脚本。
结合好这两个工具就非常的简单。 OK， 可以看到它这里正在逐个的生成我们的一个分镜图。这里呢，大家稍微耐心的等待一下啊，可以看到第一个分镜图已经出来了，我们可以逐个的来参考一下啊，来看一下它的分镜图。那这边呢是一个分镜描述啊，在右边分镜描述，那么图呢在中间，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分镜图和我们描述呢是否一致。再看一下我们的第二个分镜图。那这里呢，如果说你有不满意的地方，比如说这个地方呢我不满意，我们可以在这里呢重新输入你的提示语，再重新生成。这里呢还有一个出镜角色，如果说这个镜头不应该它出现，那这里呢你还可以点击一个编辑啊，来新增一个角色也是可以的，或者重新生成都是可以的。那么它每一张图片的生成时间呢，大概就是在30秒左右，还是非常的快啊！一会儿的时间就已经帮我生成了9张图片了。这里可以看到中间出现的画面，还有包括一个旁白都已经出来了，就是我们的一个配音。那么这里呢，我简单给大家看一下啊，它其实真的保持了人物的一致性，看一下，完全不用我们担心啊，它的角色会不一致啊，这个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以往呢，小鱼儿给大家讲过啊，用我们的Midjourney也好，或者说用我们的 Leonardo 也好，那它生成出来呢都会出现这个角色啊，不能统一角色啊，不能说没有办法让它完全一模一样。Midjourney这个以图生图呢，它能保持一个相似度达到一个90%。如果说想要完全一模一样呢，还要用到我们的 CREF 的一个参数啊，所以操作起来相对麻烦一点。但是现在呢，有了这个工具啊，可以看到它直接就帮我们生成了一个相似的一个人物，完全的帮我们解决了人物一致性的这个问题啊！强烈的推荐大家一定要来试一下。那么这里呢，我们就一个镜头的来核对啊，看一下它是否跟我们的描述一致。那这里呢可以看到啊，突然从奇怪的梦中惊醒，在昏暗的卧室里，汗水顺着他的额头滑落。可以看到这里有留下一点汗水，但是有一点啊，说的是一个昏暗卧室，这里我改成一个黑暗的卧室。那我这里改动一下它的提示词，因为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到它外面还是天亮啊，根本就不是一个晚上啊，不是处于一个夜晚的一个天空啊，所以这里我把它稍微改动一下。这里点一个重新生成，重新生成可以看到这里需要一个4个积分，我们点一个生成，这个里面不应该出现一个小女孩，那我们再点一个重新生成。 OK， 这张就还可以哈啊，大家这里一张一张的检查，如果说与我们的提示词不符合的，我们就对它进行一个更改。那这里全部改好之后呢，确定没有问题，检查完毕之后，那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右上角的这里一个生成视频。这里还有一个知识点忘记给大家讲了，那这里我们首先可以通过这里修改描述来更改我们的一个图片，那我们还可以通过这里在它的右上角有个 AI 改图点一下，那这儿呢可以看到有一个智能选择啊，有一个框选，有一个套索，有一个涂抹。那这个里面比如说你不想哪个东西出现，或者说你想要添加哪个东西，那么你都可以啊。比如说在这里我点一个框选，把这儿给框起来，在这里呢输入你的提示词，比如说窗台上放了一盆 OK， 这里生成张数还可以选哈，这里也显示是免费的，那我们就点一个立即生成。这些工具啊你都可以用，你也可以涂抹，哪个地方想要换成其他的就直接涂抹，非常的方便，点一个立即生成。 OK， 看一下窗台上变成了花，这个是原视频，这个窗台上的花已经有了，我比较喜欢这个，那就用这一张。这里我们就点这个左下角有个应用 OK， 那这一张就换了。那这个 AI 改图其实也非常的好，这里啊检查好之后我们就点这个生成视频，那这里它又告诉我们啊视频大概需要15分钟完成。那它告诉我啊，这里你的视频生成价格为 AI 生视频乘以19就是76个积分，那么它告诉我们需要用多少个积分，这里我们就点一个确认，速度非常的快啊，还没有15秒就已经完成。这儿我们可以来预览一下，这里呢稍微需要耐心的等待一下啊，这里动态视频生成当中，那我们刚才只是一个图片，现在呢它会把我们的图片呢生成一个动态的视频，所以需要耐心的等待一下。那么在等待的过程当中呢，小鱼儿简单的给大家介绍一下，如果说你想要做视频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如果你对Midjourney绘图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进入我的知识星球哈。有任何问题的话，大家可以向我提问。那这里它告诉我们哈，生成约等待2分钟。那么用这个来做视频呢，其实非常的简单啊。
就直接这款工具就能帮我们完成所有配音也好，音乐也好，视频也好啊，它都能帮我们搞定。那么呢，如果说你想要再更加的完美一点，就搭配上我们的 GPT-4o， 那么写出一个更加完美的脚本啊，这两个 AI 工具结合，那么就能解决我们做视频的一个问题，不需要你露脸，也不需要你出镜，那就能制作一些吸引人的一个视频。OK， 那我们这里视频就已经生成完了，那我们可以先来预览一下啊，中间是我们的视频，这里点这里一个夜晚的城市静得出奇，只有几盏昏黄的路灯摇曳。18岁的高中生林雨突然从奇怪的梦中惊醒，梦中他握着一块闪闪发光的怀表，时间在他手中静止，整个世界仿佛被冻结的一般，他的心脏跳动得飞快。林雨喘着粗气，瞳孔紧缩，汗水顺着额头滑落，他低头看向床头柜，怀表赫然躺在那里。林雨伸手拿起怀表，手指触碰到冰冷的金属，他仔细打量怀表，发现上面刻着一些古老的符号，这些符号似乎像是某种语言，但他完全看不懂。林雨的脑海中回放着梦境中的场景，试图在寻找线预览的过程索。当中呢，我们可以对我们的视频呢进行一个微调，比如说就像刚才我觉得它这个背景音乐就声音有点大了哈，有点压过这个配音的声音。那这里我们点一下这个，选中之后你可以看到它外面有一个长方形的一个框啊，把它框起来。那这个时候就鼠标回到这个右边，这里有个音量，那我们就给它这个声音调小一点。OK， 我们再听一下。那现在这个音乐的声音就小了。那你这里还可以给它设置一个淡入淡出都可以。这里每个镜头啊，你可以看到它都有给我们分开。每个镜头如果说你不满意的话，你也还可以来修改它。那这里还有一个存形驱动啊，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点一下它。这里存形驱动啊，我们直接点一下。那可以看到啊，如果说你要使用这个效果的话，需要消耗1个积分，我们就点一个继续。那这个其实如果说你的视频里面它有一个对话情节啊，比如说这个主人公有说话，有跟谁对话，那这个存形驱动的话，对我们的视频呢是有大大的一个效果哈，可以提升它的一个唇形的一致，看到它的一个嘴型哈，说话这些呢就会更加的自然。OK， 这里呢可以看到它的唇形驱动效果已经出来了，我们再返回来看一下，可以看到它的嘴巴在动。这里刚才给大家讲了，如果说对任何一个镜头不满意，那么你在这里呢可以来重新描述你的一个运动方式或者景色的一个动效。描述完之后呢，点一个重新生成就 OK 了。这上面呢还有一个视频生成方法，有一个 AI 运镜，我们点一下。那这里面呢可以看到它有一个运动方式，比如说水平向右、水平向左啊，这些呢一个运动模式啊都可以来进行一个修改。那这个速度呢也可以我们可以自行来调整。那么这些你可以看到呢都是属于一个免费的限时免费，我们可以来感受一下，尝试一下。OK， 可以看到我们第一个前期设定，2内容生成，3后期制作就差不多了。那还有最后一个点在这里，还有呢在左边啊，比如说这个音乐你不喜欢，可以看到它现在播放的是这个音乐，那我们还可以替换音乐，我们这里可以试听一下。那么这些音乐你觉得哪个更适合你的一个视频呢？你就可以直接选中之后点一个使用就可以了。那这上面还有这个音乐的一个类型啊，比如说甜蜜浪漫的，还有一个古风的还非常多，可以看一下。这里还有一个气势恢宏的，这里还有一个可爱童真的，还有一个青春活泼的，还有一个伤感紧张刺激的，恐怖阴森的，未来电子，那非常多，可以看一下上面很多的音乐可以让我们选择。这里呢可以看到它自动帮我配了一个紧张刺激的，我觉得这个就非常符合我的这个视频，我这儿就不需要再去改它。我觉得这个视频呢已经非常的完美了，就不需要再去对它进行一些操作了。我们就直接点击这里有个导出，导出你可以看到它有导出完整成片，导出所有素材片段我就这儿选这个导出完整的一个成片。那么导出之后大家就可以直接去上传你的视频。那如果说你不喜欢里面的音乐呢，你可以用到一个剪映呢来一个音频分离，你可以自行去更换一些音乐。最后呢我们再来了解一下这个网站的 APP 的一个收费情况。那么我们点击这个左上角这里有个购买 MOKE 的一个积分，我们点击一下。
OK， 这里你可以看到啊，100个积分呢是需要10块钱。首先我们注册之后呢，可以看到了，它是送了我一个325个积分。那通过我做完这个视频之后呢，我还剩下198个积分。也就是说，我刚才的这个视频呢，差不多消耗了130积分左右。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收费情况。它10块钱呢是100积分，那30块钱呢可以购买30个积分，那50块钱可以购买50个积分。那么这里呢，先建议大家呢，先来感受一下，尝试一下，做成视频，自己来先来体验一下。如果说有需要的朋友呢，可以考虑一下它的一个付费计划。主要是它能够给我们带来一个非常高效的一个做视频的一个效率而且呢也非常适合我们的新手做视频，还是非常的值得一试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去选择使用这款工具。 OK， 那今天呢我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支持。喜欢小鱼儿还是那句话，点赞订阅加分享，视频的相关链接都在描述栏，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